而讲到季节转换，接下来呢，大家就会开始期待，可能有些赏樱赏花的时节，您要特别留意。来看到是明年的樱花季，因为气候关系可能会提早登场，所以台中市的武林农场已经公告了，明年的樱花季输印管制时间从2月12号到28号，一共17天，散客在11月1号上午8点半就开放登记。露营客是12月1号来登记，所以提醒大家掌握时间，因为团客在11月中也可以登记。想要预约的民众，记得拿出小本本，不要错过这样的时间点。粉色樱花朵朵盛开绽放，整条樱花大道被粉红色包围，游客漫步在樱花树下，宛如置身在国外。但今年因为气候异常的关系，明年的樱花季将提前登场。武林农场樱花季预定在明年的2月12号到2月28号。武林农场公布，明年樱花季输运管制时间从2月12号到28号，共有17天。散客11月1号开放网路登记预约，团客11月15号登记，露营客则是12月1号开放登记。特殊的芳香万寿菊将从现在开始一直放到12月初。不只有樱花可以看，11月、12月还有万寿菊花海和银杏、落羽松可以欣赏。让武林农场到11月底的订房已经有90%满，明年想赏樱花的民众可得把握时间登记，以免错过。记者张一智、林佳颖台中采访报道。